南宋民间故事，男子半夜回家，被寡妇拖入屋内。寡妇，我可以嫁给你吗？大家好，这里是风牛爱世界。南宋绍兴年间，在江州晋安郡有户普通人家，这户人家的男子叫王春生，是个远近闻名的书生，和母亲蒋氏两人相依为命，共同生存。这王春生是出了名的书呆子，天天只会摇头念着知乎者也，从早到晚都看那些书籍，就连饭都时常忘记吃，经常是吃了上顿，到了傍晚才吃下顿。而且这王春生只懂得一心钻研那破书之中，冬暖夏凉，正常的更衣换衣都不晓得，就连那五谷杂粮都分不得清楚，算是做到了那五谷不分，四体不勤，以至于那隔壁的乡里乡亲都纷纷耻笑于他。见到那王春生对着他指指点点，笑着对他说，你这书呆子，是不是裤子都要老母给你穿好？听到这话的王春生顿时羞愧难当，霎时间红了脸，一路小跑便回到了家中。话说这王春生之所以是那书呆子，究其原因也是有来由的，和他父亲王坤成有关。原来这王春生祖上三辈都是大户人家，本就是五指不沾阳春水的富贵公子爷，但是到了他父亲这辈，却是因为家道中落，生计困难，早就没有了当初的好日子。可是他父亲王坤成却是没有任何本事的少爷，哪里能接受如此，只能在家中对着那书籍每日陪伴，而自己妻子蒋氏则承担起来家庭的重担，负责家里的日常生活开销。但是仅仅只凭那蒋氏替人做纺织，打些长工，又怎么能养活这一家老小？况且那父亲王坤成也不晓得做些家务，每每将那蒋氏累得半死，还得照顾自己这个如同儿童般的丈夫，着实辛苦。有一日，那蒋氏外出做工，接连五日都未曾回家，他放心不下那父亲王坤成，便提前准备了做好的大饼和些许的瓜果蔬菜，嘱咐这丈夫王坤成，若是大饼吃完，可煮些蔬菜来吃。可没想到等那蒋氏一回家，便闻到房间阵阵恶臭，浓烈刺鼻的尸臭味道。他推开房门，这才看到那王坤成早就成一副皮包骨，两眼直勾勾向天花板看去，死去多时。原来这王坤成等蒋氏出去两日，就将大饼吃完，而面对眼前的瓜果蔬菜，他却无动于衷，只因为他从来不会煮这些东西，更没有想要自己动手的想法。于是可怜的王坤成便是活活饿死，成了当地百姓一众交口相传的笑话和故事。而却也没想到，这个王春生相当于对于他父亲王坤成显得有过之而无不及，也是知晓的读书的书呆子，面对只有那唯一的儿子母亲蒋氏，也是极为宠溺，丝毫都不敢让他多做一些复杂的事情，只是让他每日读书，生活琐事又是交给了母亲蒋氏。王春生也是眼里只有那书籍，丝毫也不顾及母亲的艰辛。母亲蒋氏已经是五十余岁，每日还不分昼夜的赶工做那纺织，干着朝九晚五的事情，凭借着微薄的收入支撑着家庭，勉强糊口度日。这一日，王春生正走在去往私塾的路上，一个踉跄不小心便撞倒前面一男子。等那王春生抬眼看去之时，他瞬间冷汗直流，连忙弯腰鞠躬道歉。可是这男子却没有放过那王春生，立马就将他的衣领拽了起来，恶狠狠地说，你这王春生走路是没长眼睛吗？不看路吗？说这话的人不是别人，正是那臭名昭着的当地二流子张霸仙。谈起这张霸仙，可谓是无恶不作，不学无术，什么恶心之事他都能够做得出来，时常欺负那些柔弱之人，甚至还会调戏那些良家妇女，有时候还偷偷拿走晒晾的衣物，抢劫些穷苦之人的钱财。突然面对这样之人，王春生不免心生胆怯，浑身鸡皮疙瘩陡然增生，一时间竟然说不出话来。还是那张霸仙再次率先开了口，他将王春生用力甩丢在地上，宛如扔出一只雏鸡一般，然后大声说道，你也是读了一些书的，那我不妨考一考你，看你是否能对答上来，要是回答不好，别我没有提醒你。说罢
那张霸先便是挥舞拳头，示意若是回答不好，便会遭受那拳脚相加。此时的王春生没了办法，小声地答应了一句，说道：那你不妨说说，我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听到这话，张霸先顿时哈哈大笑，紧接着说道：都是说孔子能识别小人和君子，你既然读过孔子的书，那你肯定能够看出来我到底是君子还是小人。快说。王春生没想到这张霸先竟然提问这问题，他若是说是君子，则违背他那圣贤之道，世中世间都分不清，若是说是小人，定然会遭到那张霸先一顿毒打。思前想后一番，王春生咬了牙，紧握着拳头，闭着眼睛说道：你就是一小人。说我是小人，我看你是真的活得不耐烦了，真心找死。张霸先顿时火冒三丈，大声说道。很快，那张霸先便一拳头对着那王春生挥了出去，立马就将王春生的牙齿打掉一个。紧接着那张霸先随手又拿起路边的石头一个猛剁，对着那趴在地上王春生用力对准大腿。霎时间，伴随着一声哀嚎之声响彻整个天空，王春生的大腿算是彻底废了。叫你乱说话，这下好了，这腿我看你是要保不住了喽。张霸先轻蔑地笑道。随后，那张霸先任由王春生在那边痛苦的哀嚎，自己倒是像是无事之人一般，转身便离开。此时王春生大腿已经是骨折，浑身上下动弹不得，更是没有力气走动，只能用那手指一点一点地向前爬动，很是凄惨。正在他欲哭无泪之时，刚好住在王春生隔壁附近的孙婆婆出现，她对那王春生如此模样着实痛心，心生怜悯的他使出他全身的力气将王春生背了起来。就这么一步一个脚印，孙婆婆将王春生背到了当地最近的药店之处，找到了当地最有名的大夫刘郎中。这刘郎中微微一看便说道：你这大腿伤势严重，得需要好生休养，你先我来，我再仔细瞧瞧。等到将那王春生躺平在地上时候，经过刘郎中一番仔细瞧和敲量，那刘郎中便郑重地说道：你的伤势比较严重，我待会给你开一副药贴，你需要每日三餐都得饭后喝，三个月后自然恢复如初。听到这话，王春生顾不得上疼痛，连忙点头对着那刘郎中连声道谢，说道：刘郎中，这需要多少铜板？铜板我这也不贵，就给我个三两白银吧，纯当个药钱。刘郎中不紧不慢地说道。三两白银，王春生不敢相信地叫了出来。要知道他母亲蒋氏一个月工钱也就30铜板，这三两白银足足得一年的花销，全给他治病了，哪里是花费得起来。此时王春生便侧着脸小声地对着那刘郎中说道：刘郎中，能否少些，这三两白银未免也太多了。听到王春生说出这话，那刘郎中立马就变了一个脸色，大声说道：你原来没钱，没钱就不要看病，简直浪费我时间。这刚说完，便不管那王春生此时的伤痛，将孙婆婆和王春生一同轰了出去，并且关门叫嚣道：穷人也看病，真是个笑话。没有办法的王春生此时只能回到家中，还是那好心的孙婆婆费尽心力地将他背了回来。此时在忙着干家务的母亲蒋氏看着眼前一脸憔悴模样的王春生，竟然一时间哭了出来。将那孙婆婆送别以后，那母亲蒋氏把王春生扶上了床，将全身的身体擦了一遍，然后含着泪对那王春生说道：孩子，若是你能有些本事，岂会落到如此境地，我真担心你走你那父亲的老路。听到母亲的担心，王春生羞愧地背对母亲，自己眼角突然泛起泪花，竟然也忍不住哭了起来，而且是越哭越大声。过了一个时辰，嗓子没力气，眼睛也哭肿了，方才停了下来。从今以后，我一定会有所改变，再也不想回到从前那个自己了，那个只能被人欺负的自己。王春生自己内心暗暗发誓。后来，母亲蒋氏苦求各种偏方，又是跑到山上采着各种的草药，经过三个月的精心照料之下，这王春生竟然慢慢的好了起来。
下地走路不在话下，腿也能正常行走，甚至还能蹦跶。等全身都好了的以后的王春生，并没有和以前一样天天对着那书读，反而跟随母亲蒋氏干起活来，家中的日常琐事杂事他都干了起来。这样的改变很是让母亲感到不可思议。一开始这王春生还跟随母亲蒋氏下地插秧，但是当其他当地的小孩子看到时候，都指着他哈哈大笑，说那王春生怎么还干起农活来了，应该去摇着脑袋读书才对。面对这些人的嘲笑，王春生不以为意，还是自己做自己的事情。渐渐的，他将这些事情做得慢慢越来越好，他感到自己的原本四肢没有力气，逐渐也是很有力气。不仅如此，这王春生为了锻炼自己的能力与胆识，跟随着那白云山上的猎户黄大伯上山打猎，也学习了一些狩猎知识，更是通过那个黄大伯的传授，把自己的剑术水平提高到了一定的层次。此时的王春生早就不同以往，他的身材已经不似以前软弱无力，反而是四肢孔武有力，很是发达，浑身都腱子肉，往那一站都是威风飒飒。看着此时自己的模样，那王春生不由得感叹一句，说道，都说女大十八变，这些日子下来我的变化也是很大，光是一直读书果然还是不行。这一日，王春生正巧家中的大米不够了，他打算去那米店买一些大米来，正在集市的路口走的时候，却发现一个熟悉的身影出现在那赌坊的门口。是他，这次居然碰到了他，王春生惊讶地说了出来。此人不是别人，正是那早些时候欺负他的恶霸张霸先。他此时刚在赌坊输了个精光，被人轰了出来，十分垂头丧气地瘫坐在地上。而王春生和他对视的时候，那张霸先也看到了他，不过这张霸先看到王春生的眼光却是不同一般，仿佛是看到猎物一样，嘴角扬起一丝诡异的微笑。很快，王春生为了省得与这种人有上什么瓜葛，便自己侧身一转就离开那地。可就在他走开不到一刻钟的时候，在胡同的小角落里面突然涌现五六个地痞流氓，等那些地痞流氓纷纷让开时候，他才看到中间为首的人正是那张霸仙。想不到这边居然还能看到你，正是缘分啊，张霸仙笑嘻嘻地说道。王春生不予理会，还是想要离开，可是那张霸仙立马就是一其他的地痞流氓堵住了王春生前进的道路，将他团团围了起来。要走也可以，本大爷要求你拿出你身上所有的钱，值钱的东西也都可以，你交出来我就放你走。张霸先大声地怒吼道。这王春生冷哼一声，揉一揉手臂，随后不紧不慢地从腰中的怀间拿出一把锋利无比的匕首。这一举动瞬间就让围住他的众人纷纷退让开来，紧接着其他一众人不敢上前，更不敢与之搏斗。一群怂蛋，我还以为是什么德行，看来不过如此。王春生戏谑地说道。给大爷我上，把这个嚣张的小子打得遍地找牙，狠狠地给他教训。一旁的张霸先大声地说道。说罢，他自己立刻也跟上前来，一脚飞踹立马扑向王春生而来。可那王春生早就看出他的意图，一个小小的侧身立刻就躲避了过去。其他的地痞流氓眼见那张霸先都上了，也立马跟了上去，但是那王春生此时早已将这些人看透，他有条不紊地将这些人动作统统躲开，还用匕首将这些人全部给划伤。每个人的身上都有各种各样的伤，有的是手臂受伤，有的是大腿受伤，但是要论谁最严重的，还是那最先上前的张霸先。他浑身是血，还时不时往地上滴，并且脸色煞白，俨然就快支撑不住。还要继续吗？王春生大声嘶吼地说道。眼见拿那王春生毫无办法，张霸先等人只能灰溜溜地离开，还拱手对那王春生说道，是小的有眼不识泰山，下次再也不敢打您的主意，请你放心。看着那张霸先远去的背影，王春生越发觉得只有自己努力地将自己身体越练越好，才能够保护好自己，保护好家人。如今看来，
他的行为做法是对的。自己若是尚不能护自己安全，更不要说是建立什么丰功伟业，只能成为被人鱼肉的砧板。所以此后的王春发在家更是每日早期便开始锻炼，用那大石板举重，那大石板足足有那50来斤，而他一举就是一个时辰。经过如此的锻炼，这王春生的肌肉更加发达，其他周围的小混混和流氓更是不敢打他的主意，纷纷离他远远的，避而远之。可没想到之后的一件事情却将那王春生带来霉运，但是却是一份上天的恩赐的缘分。有一日，那王春生刚从私塾的教堂回来，此时已经是半夜时分，天空十分的暗淡，没有一丝的光亮，就连月亮星星都没有出现，已经是伸手不见五指的程度。王春生手举着没有点燃的灯笼，小心翼翼地向前走去，生怕一个不小心就摔到那泥坑之中。可就在他走了有些许时辰时候，此时路过一户普通的房屋之时，只听到那房屋突然房门大开，里面出来一个女子，女子二话不说，就将那王春发立刻拉进屋子之中。还没等王春生说些什么，那女子就将王春生拉进内堂房间，将大门锁得紧紧的。姑娘，您这是为何？王春生疑惑不解地问道。只见那女子生的一个好模样，唇红齿白，小脸娇白，樱桃嘴，小翘鼻，很是好看。这个女子叹了一口，接着缓缓地说道，公子娶我可好？面对这么毫无道理的要求，王春生险些一口血喷了出来，这黑灯瞎火的，怎么会有人提出这样的要求？不用细想，那王春生立马就拒绝了。公子就当帮我这个忙，等到事情尘埃落定，倒是公子自然可以休了我。那女子盯着王春生说道。后来王春发了解到，这女子正是那新桥村的李寡妇。这李寡妇本是大户人家的女子，嫁给丈夫以后，那薄命的丈夫婚后不到3年便是得了肺痨，撒手人寰离去了。而那李寡妇因为生得好看，竟然是被那当地最有名的恶霸钱三给看上，他经常趁着无人之际想要与那李寡妇亲热，但是都被李寡妇给躲避开来，更是好几次叫人过来将那恶霸钱三驱赶走。恼羞成怒的恶霸钱三今天晚上更是带了10来个臭味相同的地痞，打算趁着深夜将那李寡妇给办了，直接来个霸王硬上弓，生米煮成熟饭，到时候让那李寡妇无话可说。知道那恶霸钱三的目的以后，李寡妇才会拉住那碰巧回家的王春生，想让他去娶她，才能断了这恶霸钱三念想。面对李寡妇的要求，生性正义的王春生立即就是同意起来，更是让那李寡妇准备好一条长木棍，说他到时候自有妙用。很快，果然没过一会，突然听到有人前来敲门，王春生示意一定不要开门，再次静观其变。那门一直被外面的人猛烈地敲着，可是门一直都没有开，门外之人显然已经是恼羞成怒，大喊道，小娘子，快给大爷我开门，我要好好的来疼爱你。随着一声声敲击越来越大，门外的人已经是失去耐心，立马在外面10来个人的努力下将那大门彻底的轰开，只听到啪的一声，那大门便倒在了地上。而站在10来个人前面之人不是别人，正是那臭名昭着的恶霸钱三，正是他带着一群人来到这李寡妇的家中。王春生这时候才拉着李寡妇一同出来，见到恶霸钱三等人，不等那李寡妇开口，那恶霸钱三反而是先说话，他说道，这人是谁？该不会是你养的小白脸吧？哼，赶紧给我滚出去，我家不欢迎你，这是我的丈夫，识趣的赶紧给我离开。李寡妇大声地说道。听到这话，那恶霸钱三立马就皱起了眉头，大声质问道，你一个寡妇何来的丈夫，莫要骗我。没错，我便是他的丈夫，你今日闯进来已然不对，我不追究你，速速离开吧。那王春生此时突然开口说道。看到两人一唱一和的针对自己，那恶霸钱三顿时怒火中烧，示意旁边的地痞对那王春生动手，是要将他打低遍体鳞伤。面对一众围上来的人群，王春生不慌不忙，
立刻拿起早就准备好的木棍，一个横扫便将一众之人打翻在地，紧接着又是好几棍子下去，那些人统统被打得血肉模糊，皮开肉绽。看到这一幕，恶霸前三知道不是那王春生的对手，立马就招呼那些受伤的地痞，并且对着那王春生说道：你给我等着，我一定给你点颜色瞧瞧。说罢，这伙人便立刻散作鸟兽状四散而逃。见到如此情况，李寡妇和王春生立马就笑了起来，两人竟然不自觉地看向了对方，眼神之中多了一些暧昧的气味。后来这恶霸钱三又是多次来找那李寡妇的麻烦，但是都是那王春生来进行解决。对此，那恶霸钱三对他是恨得牙根痒痒，很是想要将他给铲除。于是那恶霸钱三便再次叫来一众的地痞，打算在今天半夜时分身穿黑色的夜行衣，偷偷进入那王春生的家中，用大砍刀将他给乱刀砍死。可是就在他们行动的前夕，这一消息竟然被那王春生的同村的赵小二给听到，他立马就将情况告诉给了王春生。只见那王春生二话不说，立刻就上衙门报了官。但是为了将这伙贼人一网打尽，他们官兵等人在那王春生家附近进行埋伏，伺机而动。此时半夜正是寒风凛冽之时，风呼呼的吹，这时候果然来了十来个彪形大汉，他们身穿黑色夜行衣，手中拿着亮晃晃的大砍刀，已经是翻越那王春生的围墙之上。看到这一情况，早就埋伏好的官兵此刻一拥而上，很快没多久就将这伙人全部抓拿，扭送到了衙门，全部被关押了起来。没了恶霸钱三，那李寡妇和王春生的关系是越来越好。此时王春生也到了弱冠之年，虽说王寡妇死了丈夫，但是也才二十来岁，两人如此有缘，那母亲蒋氏自然应允。很快李寡妇便和王春生进了婚娶。第二年，那李寡妇还给王春生生了个大胖小子，一家人过得其乐融融，很是幸福。俗话说，天道酬勤，一分耕耘一分收获，努力了一定会有好的结果，只有坚持做好自己，一定会有不一样的改变。好了，本集节目就和大家分享到这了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会。